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有发现哪里不一样吗？晚安，晚安。大家有发现哪里不一样吗？晚安。我发现哪里不一样？离我越来越美。很会讲话，但不是。谢谢吉米粥的香槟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哪里不一样？很明显耶，不是刘海。好，我要公布答案，是背景不一样。现在背景是一个吉他这样子，但是我们今天没有要弹吉他哦。我已经公布答案了，因为你们猜错，你今天没有猜对哦。没有，我在自己家，我没有在同学家。大家是不是很想看我在同学家？是不是很想要看我在同学家？这是爸爸的吉他。今天穿白色紧身小短裤吗？没有。啊，对，我有问他们，我问可爱团要不要跳那个 Chicky， 那个 My Name Is， 但是他们人没有到齐，就是我们可爱团没有到齐。我们礼拜二、礼拜三练习的时候，我在讲什么？我礼拜二、礼拜三有问，但他们没有到齐。等到期的那天再跳，希望公演我可以记得。阿丽说不要，阿丽说不要，阿丽就是当那个拉拉拉，阿丽当拉拉。晚安。晚安。早安。晚安。谢谢普拉斯送的红玫瑰。晚餐吃什么？晚餐吃家里煮的蒸蛋、高丽菜跟牛肉。Hello， 勇哥，大家晚安。妹妹说她等一下会进来，希望她是真的会进来。不要每次都在那边，他每次都在那边骗。他说：“哦，我会进来，我会进来。”结果还是没有进来。
就是这首歌。什么时候还会煮螺蛳粉？是不是想看我吃螺蛳粉？我订了十包，但他还没有来，可能是太多吧。你好像是五包一箱，因为那一个差不多这样，很大包。谢谢 Derek 伟送的草莓。这场唠叨的不是我要的，我不是好学生，也不是个坏人，我想活我的人生，做我想做的。螺蛳粉很臭，其实我觉得还好，我们可以玩吉他。没事啦。螺蛳粉里面有螺蛳吗？没有啦。怎么最近成员都在练吉他？然后妹妹真的来了。你说 hello， hello， 我说哈，你说 lo， 哈， lo， 哈， lo， 好。好控制的妹妹，哦，好好控制的妹妹。吉他很难耶。今天好配合，妹妹，我说哈，你说咯，哈，咯，哈，咯，好吧，今天只有燕答对，他知道我今天的背景不一样，只有他知道。我今天问大家说，我哪里不一样？大家没有一个猜出来，没关系。我现在是坐在一个椅子上，看到吗？看到吗 ？Hello，Hello， 草莓酱。Hello， 秦虎。我给大家听一首歌，我最近很喜欢的一首 Jessie 的歌。想看你的穿搭，站起来转一圈看看。我今天没有穿搭，我今天就是套了一件 T 恤，很长的到大腿的，然后再穿一个短裤，就是这样子，就是非常居家的。等一下我讲话我就不知道我要打什么。先上厕所。好，去去去。Jessie 的 Zoom， 大家知道吗？晚餐吃了吗？吃了，吃了。我最近好喜欢 Jessie 的 Zoom， 不知道为什么。Lights, camera, action.
晚餐吃水饺吗？不是，今天是吃家里煮的蒸蛋。Jessie 赞赞，超赞，我超喜欢。Hello， 晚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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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中午的隔夜饭菜，不是，我就说今天煮的，就是刚煮的。为什么不相信我？为什么不相信我？陈妹在吗？在，在啊 ，Hello。好，换一首，你继续听别的。I see you， 我开喽，不要吧，很乖。哪里乖？我在直播，你要直播？可以的。超怪，我相信。好的，谢谢。好的。你走之后要吃了，为什么要吃播？而且我觉得那个不好吃。我觉得好吃耶，我觉得不好吃。大家晚安，今天是礼拜四，明天礼拜五完就是来看我们的公演咯。陈妹会煮菜吗？她不会啊，想什么？不会，挑食。我吃胡萝卜会晕倒，相信我吗？好期待公演，我不要看。好啊，你不要看没关系，我没关系。还有其他椅子。我是没关系的，没关系的。我想用个特效。我没有顶嘴，我只是说他不会煮菜而已。结果去你房间直播好了，可以吗？嗯，随便。拜拜。哦，小树在香港。哎，那我真的觉得我们可以边线上边那个，哎，我觉得我们可以边线上边公演，不然这样子很多人都没看到，除非小树游过来。那我们就请小树游过来，今天开始游。加油！但这不是我能控制的，我不能决定。期待诗雅毕业演唱会，我不期待，不要毕业。加油，陈家树加油！今天开始游。Hello， 季风亮，晚安，晚安，坤坤。现在很多学生染疫，你要注意了。会注意的。陈妹去直播吗？游线上比较好，我也觉得。就是会有更多人可以看。
海外的粉丝们都可以看，都可以看到 Reset 公演。谢谢变成新鲜柠檬送的闪光星星。昨天是传说的新赛季，大家知道吗？哎，我超久没有打传说了。我超级久没有打传说，少去人多的地方，没打传说。你是我的传说，所以你要打我吗？打传说。好笑吗？好笑，你们只能说好笑，不能在那边给我发表情符号，你们要说哈哈 哈, 哈好好笑这样子。对，灰灰很棒，不是什么蛮好笑，是很好笑，是很好笑。英雄等着你，我没有打过那个，我只打过传说，一般好笑。要说哈哈 哈, 哈好好笑而已。对，逼你们笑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，爱你们爱你们。看得出来你们很好笑。好，晨晨好好笑。不是晨晨好好笑，是这件事情很好笑。好好，谢谢谢谢朱里安送的草莓。这次公演也是包包头吗？对，这次的公演呢，我们撒哭啦呢是用抽签的哦，抽到什么发型就是什么发型，里面的选项也有包包头，希望我抽到包包头，拜托。我蛮喜欢的。Hello， 杨过。好了，我是想看包包头是齐慧吧，想看齐慧，比较希望你抽到双马尾。我超不想要双马尾，有高双马尾跟低双马尾，我真的拜托，就是什么双的都不要。我也不想要双包包头，拜托。不要抽到高双马尾，我会哭，我真的会哭。我想看林廷丽光头。双包包头，三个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三个包包头。我也不想看晨晨绑双马尾，那我想看你哭。我不会把我哭发在 IG， 期待公演的照片。好，大家可以先期待公演，大家要期待哦。放冲天炮好了。好哟，我不要双马尾啦，陈家树。谢谢杨过送的手工饼干，单包包头加单马尾，这样子。谢谢杨过送的草莓。真的有冲天炮吗？没有啦，没有冲天炮这个选项。我们好像准备了，我跟阿潘想了十几个，十个还是十一个忘记了。我们好像想了十个还是十一个，我跟阿潘姨，我们的姨。我试试送礼物，有黑人爆炸头吗？这样子对 Doris 老师们有点坏，可能就是他们比较
没有这个时间帮你做黑人爆炸头，所以我们也就没有这个选项了。太难了吧？我也在期待我的螺蛳粉赶快到。我前几天梦到我的螺蛳粉要半年才会到，然后我就真的就快哭了。我那时候在梦里快哭了，超想要吃螺蛳粉，因为我有新的做法，想要做给大家看。待加法可能比较快一点哦，好吧？但是跳一跳会掉，而且我们的法式，我加油，可以送我吗？emo 中，不要 emo， 大家不要 emo， 不要 emo， 不能买门市吗？我不知道哪里有卖耶，所以我就是用订的。哦，我知道啦，我知道有卖，其实我知道有那种店家的，但是我想吃包装的那种。可以分我一包吗，回回？一包就好，我之后再拿去还给你。超级市场没有螺蛳粉吗？哎，我也不知道。哎，螺蛳粉有什么口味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哎，晨晨得到了的话，我也去买。OK， 今天是谁的生日？反正不是我的生日。灯光比上次好。Hello， 信伟，叫玲玲拿给你。玲玲也有吃螺蛳粉吗？卢卡讲生日，好，祝他生日快乐。又是原子竹，谢谢信伟送的幸运四叶草。原蜘蛛啊，原蜘蛛，猪猪晚安。晚安晚安。又是猪啊，猪猪该休息吧。猪猪是怎么样，刚直播完吗？还是正要直播？他应该是刚直播完。祖祖打疫苗，对，我知道。祖祖等等要直播，祖祖加油哦，帮你打气。我昨天有传照片给你，传你老婆的照片给你，传林婷蒂跟吴希慧的照片给你，希望可以让你开心。原子竹怎么没讲话？他又要找你联播了。我觉得应该不会，因为他说他应该会觉得剩半小时我要留给你们，他应该不会找我联播。小慧是老婆吗？没有，只有林婷丽是老婆。林婷丽是我老婆，林婷丽是我妈妈。我昨天发一张林婷丽跟吴奇辉的抱抱的照片传给祖祖。那果果是果果，果果是我的谁啊？我也不知道。阿丽是我公主的妈妈，我是公主。原子竹是爸爸。小慧是隔壁邻居吗？早上好多人在撩阿丽耶，阿丽一定不会被撩，她那么高冷。好了，没有，他是搞笑。
他不是高冷。西亚是队长大，原子猪是猪猪，是猪猪哦。那我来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大家要回答我。大家知道我最喜欢吃什么桃子吗？大家知道我喜欢吃什么桃子吗？桃子。甜桃、水蜜桃、拉拉山水蜜桃，不是哦。虽然拉拉山水蜜桃很好吃，但不是。答案，某某，不是。答案是爱你的心无处可逃。对，爱你的心无处可逃。回回真的不用一直给我那个表情符号，好笑就好笑，不要在那边。还有这种逃，爱你的心无处可逃，要到你想逃。陈家树，你就回个好哦，你再这样子敷衍，真的没关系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要跟林婷丽说，你死定。你妹更新 IG 了，大家快逃！爱你的心无处可逃，爱你的心无处可逃。告状。对啊。可以捧场一下，你要说哇，这样子哇，我不逃，怎么感觉是被逼的？我没有逼你哦，我没有，我完全没有逼你。谢谢变成新鲜柠檬送的草莓，找到螺蛳粉辣的可以吗？可以，什么螺蛳粉都很好吃。看来大家都不想逃，对，我完全没有施压，我只是在，对啊，没有在施压。可能喜欢泰菜吗？喜欢，超喜欢。螺蛳粉不是都辣的吗？其实它不是有辣包吗？辣油。我上次直播煮的那时候超辣，所以我下次不会加了，会怕啦。怕了，我也想看，唱给你听，我也好想看。加好加嘛，但是我上次是加整包耶。我也想看，唱给你听。再请玲玲拿给你。我不喜欢泰菜，因为我的菜只有橙菜。哎呦，很会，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很会？我不吃菜。我也不吃，我吃胡萝卜会晕倒。你说什么？我很帅？我没有说哎、欸，你好像听错。螺蛳粉不会很酸吗？
我不会加醋，我不会加醋。如果他只加酸笋的话，它不会很酸，因为我不喜欢吃醋，所以我就不会加醋。我是连一滴都不会加，因为我真的很不喜欢醋。他好像会附那个白醋。我不会加，我也不喜欢吃醋。你不是我的菜，但你是我的饭。三色豆跟茄子吃了会生气，三色豆真的不行，但是茄子我可以接受，我可以接受炒茄子跟炸茄子，还有烤茄，好，反正茄子都应该可以啦。茄子好吃。我觉得茄子好吃啦。你跟林婷丽太好，我吃醋。没办法，我们没办法不好，因为我们的关系是母女关系，没办法不好。水煮茄子我无法，我好像没吃过水煮茄子。大家觉得我要抱雪龙出来吗？但是我怕他失控，我超怕他失控。茄子很饿。你跟阿丽太好，我也吃醋。阿丽没有跟陈家树很好，我跟阿丽最好了。你们就是羡慕吧。谁失控？熊熊，我的狗，我的宝贝，我的宝儿，宝儿，羡慕，陈早安，早安。可爱就不会失控吗？他超容易失控的，你各位。好，我抱抱看哦。大家等我，等我。很可爱，因为他刚起床，他很胖，是蛮重的啦。就是说，他是在我的，他打哈欠这样，他在我的腿上。熊熊看镜头啊，你要跟大家说 hello。 熊熊你看，他是杨过，他在自我介绍。熊熊你看看，他是杨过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他今天很乖啦，因为他刚起床，可能是因为这样。雪熊你看，这是回回
宝贝，你可以看吗？你看这是回回，美容不喜欢看镜头，可能不喜欢照镜子吧。哦，好可爱哦，宝贝。好像一只小狐狸哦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熊熊，你不要对姐姐顽皮，她比我妹乖多了，好不好？你看，宝贝，你看，这是船长，是不是？你抱弟弟跟 Coco， 你就会觉得熊熊很亲了。你是说林佳妮的吗？熊熊现在就是一直在看地板，因为他想要跑下去玩。是他今天已经算比较不失控了啦。他之前就很失控，熊熊长大了啦。我家宝贝才不是胖子欸，他是柴犬，他是一只可爱的柴犬。啊，小胖胖呀，胖胖，哦，胖胖，胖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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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胖胖，鞋，哦，嗯，他的牙签好可爱。他没办法头一直看镜头哎。他就是整只狗都趴在我身上，给你们看，给你们看。就是不给你们看头这样。嗯。他可能是想下去。熊会叫吗？他很常叫，对，他可能不习惯镜头。柴犬好养吗？我觉得蛮好养，只是很常掉毛。没事，好，你现在就是坐起来了，你这是怎样？他是整个已经坐起来了，啊，你坐起来是怎么样？他直接整个挡住我，哎，现在就是他的，好可爱哦，他有特效，好可爱。有特效哎，你看是不是很可爱？他是好奇宝宝啦。健康的宝贝，健康的宝宝啊，
你看看，你看，熊熊，你看这里，你看这里。好啦，熊熊太重了，我要把它放回去。放一下熊熊，它又趴在我腿在肿，你知道吗？它现在很有烫。而且今天熊熊意外的不失控，很赞。他今天真的很乖。算了，我就让他在这里吧。熊熊有跟木木玩过吗？没有哎、欸，他是，这是我跟木木玩过，我没有跟，不是，熊熊没有跟木木玩过，他还没有看过木木姐姐。木木是男的还是女的？我忘了。妹妹，木木宝贝。大家有听到他在叫吗？他好像不喜欢在这。熊熊有常常出门散步吗？有。熊熊，我让他下去。但熊熊今天很乖，我觉得熊熊今天很乖。之前直播他超失控，他那时候太嗨了。只是很难，我就是觉得有点难。熊熊跟星星合得来吗？跟小迪的兔子是吗？合不来吧？雪蓉，等一下把兔子吃掉，笨。想听只能翻唱，这是一个难题呢。我只会一点点而已啦。我学了一年半，但是真的很难。我是觉得真的很难啦，但是我还是要练习一下。
迪会打爆熊熊的，放心。我也不会让熊熊跟星星接触，我怕熊把它吃掉。熊熊吃过蟑螂，真的。Hello， 雷库啊，只能唱台语歌。台语歌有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可爱团要组乐团了吗？他没有啦，熊熊没有，星星太小。对啊，加多一点歌，真的好可爱啊。来听，不醉不会。不醉不会。如果我要写信给晨晨的话，我应该往哪里寄？公司吧。公司，你待会要做什么事？拍抖音或是读历史？你应该要考历史。晨晨开始放暑假了吗？还没哦，还早呢。还没期中考，我们要期末考完才会放。去哪里？
等晨晨跳长高精灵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叫林杰心跳，什么历史？就是历史，就是读历史，社会还没期中考，好慢，快到了，没有，还有三个礼拜，差不多。可以点歌哦，大家想点歌可以点歌哦，可以点歌。最近学校有没有发生有趣事？我想一下，趣事，学校有什么趣事嘞？好，可以点歌，大家都可以点歌。的无眠，好，我们念榜的时候再来播未来的果实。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，好的，那我来切歌哦。我就是说，切个歌。手上都是熊熊的味道。这是谁点的 Love Me Love Me， 陈家树，陈小树。等一下是无眠，再来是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，再来是未来的果实。这次的公演还会绑包包头吗？这次我们萨库亚的公演呢，会抽签决定我们的发型是什么。熊尾，对。我只听 K-pop。OK 啊，没关系啊。这首我没听过。这个还蛮好听的呢。Love me, love me, love me。我上次看到你绑包包头，觉得哇，可爱。我也希望我这次可以抽到，我希望我这次可以抽到包包头。拜托了，拜托了。这礼拜跟下礼拜都是周考周，周考就是早自习考试，所以迟到呢就是零分了，所以我要早点睡啊！我昨天超晚睡，我昨天2:30才睡。
考试加油。好的，加油。晚安晚安晚安。昨天去哪里浪？昨天是上学。昨天就是上学天。不要言毕哦。直播辛苦了，拜拜，晚安。晚安。公演加油 ，OK， 大家期待公演哦，大家期待一下，敬请期待。希望我的造型，拜托就是包包，就是安全牌那种包包头啊，高马尾啊，不要双辫，也不要双高马尾，也不要双低马尾。然后我也可以披头散发，都可以这样，披头散发我就知足了。我包包头是最想要的，我不期待。期待我发 IG 好吗，陈家树。陈陈不想当演员吗？跟黄以叶一起办韩剧。我怎么可能跟他一起？你越不要，你会越不要这样子。陈家树拜托，陈家树拜托。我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嘿、hey, ，不要这样吗？你出现就沉醉了时间，没有酒，我像个荒诞的可怜人。可是你却不曾失手。可惜晨晨没有去读装镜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可惜？抽到双马尾跟阿丽换，好，我偷偷直接给他换。超想看阿丽绑双高马尾，还有小三美玲，谁绑最可爱？林雨欣。待会要发抖音吗？我不确定，好看就发，一样，真的好看就会发。如果没发呢，就代表说我拍的没有很好看。也想看你绑，我的。我第一年的时候，我国一那一年全部都是绑高马尾的，你们就是不看啊，现在这要看。我第二年好像是绑双辫，零一双马尾看习惯，但他就是招牌可爱，就最招牌最可爱。我等下直接去看那个，唱给你听，要对焦后再拍哦。啊，是我妹拍的没，在那边。反正想看你双马尾，不要许愿，这愿望我不接受、欸、真的没有接受、欸。不要期待，越期待越失望。有没有听过？别爱我，没结果。回回，你不要再给我用这个表情符号喽。那不是我拍，那是我妹拍的，为什么要这样子？好，不要不爱我了，爱我可以吗？爱我，拜托爱我。
陈不喜欢这个表情符号啊，也没有到不喜欢，我不常用。从头听，大家呢多去刷几次未来的果实，未来的果实哦，该念榜了。OK， 第十名回回，拍手拍手。第九名刘建谷，拍手拍手。第八名 Derek 伟，拍手拍手。第七名秦湖，拍手拍手。第六名朱里恩，拍手拍手。第五名变成新鲜柠檬，拍手拍手。第四名 Vera 小妹，拍手拍手。第三名杨过，拍手拍手。第二名周莹，拍手。第一名是我们的吉米周，拍手拍手。完美，又还能够做些什么？虽然总张开探索与许梦，告诉你的所有情，拜拜。拜拜大家，爱你们。